说出来不怕大家笑话，这是我在家躺着的第2天了。我这次感冒特别严重，然后从临沂来了到现在，一直就是咳嗽，咳得我一看这儿心口疼，然后这2天咳的，然后这2天咳的这侧边又疼，然后那个也没有出去，有点都给睡傻了。因为浑身那个没有劲儿嘛，给床上躺着，吃饱就躺着，吃饱躺着，躺着你看没有，眼也肿了，越躺越懒了。我不能再在家躺着了，我得出去一趟走走了。再不走走的话，又吃不进去饭了。下楼就看见我爸跟这坐着带二宝玩呢。二宝，你这跟干嘛呢？摘松果。有松果吗？哦，还真有。都摘好几个了。摘这干嘛呀？能吃吗？我们拿着玩的。哦。妈。我们就玩的探险。哦，玩探险呢，玩吧，就玩去吧，去。我还是队长。哦，你还是队长，真棒，还竟然升官了，你瞧瞧。我也当队长。哎呀，那你也够棒的。副队长。哦，他副队长还得。走。去探险了。集合。走，探险去，集合。让二宝在这儿玩着，我爸在这边看着他呢。我上楼下买了点东西，买个白菜吧。想吃点炖白菜，到卖菜的地方了，拿一颗大白菜，再拿一盒草莓，买一颗白菜花了1块2，买一盒草莓花了快60，还是草莓贵，这一盒草莓买多少白菜的？有的时候草莓贵也得买点给孩子吃啊。回来我妈也跟着忙活上了，这是弄的啥呀？弄花卷，芝麻酱花卷。哦，甜的。嘿，好，二宝爱吃。好。就捡我孙子爱吃的才做。好。你们就不管了。我妈弄花卷，我来弄个白菜。嘿，我也爱吃白菜。我也爱吃。萝卜白菜保平安呀。这一颗白菜才1块2。我跟你说吧，你呀，连着吃3天白菜，你的咳嗽就好了。对，好吧，那我从现在开始吃白菜。哎，吃3天白菜花不了几块钱。起锅烧油炒白菜。我这白菜一下锅，是不是跟我妈炒的就不一样？你这炒的啥？你在这你尝尝，我这用我的配方炒的。好吃不了，你这个。这我爸还看不上我，还说好吃不了。祖传的这是。哎，这你们家祖传的，这老刘家祖传的还好吃。嘿，馒头熟了。熟了吧？瞧我妈蒸的这个花卷咋样？满满的都是麻酱。妈妈，你炖豆腐真好吃。你还没尝尝我炖的这个白菜呢，我炖的白菜也好吃。赶紧尝尝我这个白菜咋样？这是我吃的最好的白菜。哎呀，我爸你尝尝，可没老刘家祖传的好。哎呀，跟我们抢功啊！咋样？你再尝一口，太好吃了。再尝一口，再尝一口粉条，那绝对就超越了。对，超越。你凑合着。也凑合着。我是放了酱炖的白菜，没放过酱。先把酱炒一下，炒出香味再炖白菜。好吃。二宝，你说一个谁炖的好吃？妈妈。哎呀，快马屁精。吃完晚饭了，我们家杰哥很自觉，已经刷上小碗了哈。炖白菜炖不过你，刷碗还能比不过吗？刷干净点啊！行了。我这吃完饭了，接着上床上躺着去。姐妹们有没有管用的管咳嗽的那个小配方啥的？咱们评论区里头可以打一打，我照着看看那个吃一吃。我这个咳嗽咳的实在不行了，我这个后腰这一块咳的都蹬的都疼了，先休息一会儿去了。